Hello， 大家好，这期我们来看剑魔的一个出装符文搭配。剑魔的话，它第一件的话，直接选择做绿川甲冰刃。这件装备首先其实就是有那种当年冰川领主的那种打法，不是冰川领主，就是冰川符文的时候，就是冰霜领主以前的一个打法。而且最近啊，有很多这种蝎子上单的玩法，看起来还不错，你们可以去尝试一下吧。就这局对线，你可以看看这个蝎子是怎么打的。蝎子它前期的 Q 技能其实打上单的话没那么疼的，它主要还是 Q 技能触发以后那3下平 A 会比较疼。这里 W 的话频繁的去叠这个彗星啊，然后这个什么蝎子的彗星其实会比很多英雄都叠得非常快，因为它的技能 CT 很短，而且不是非常的耗蓝。2级打3级的一个换血其实算是赚的。他这边的话一个2级 Q， 那这样的话直接可以秒杀了。一技能顶完以后还闪现跑了，没有闪现了。下一波打的话就必须得5级。这里的话3级回推，慢慢的把兵线攒起来，然后再推过去。对方不回家的话，可以尝试留下来，一个 QE。这里的话，一个 W 闪，比较极限的一个位置。你们别看蝎子这样打成这样子，被剑魔单杀，那是因为这个玩剑魔的人太强了，知道吧？但是蝎子我觉得打上单是有他的说法的，因为我最近见到不少打蝎子上单的。所以这种情况下就是一个点，你可以学一下剑魔怎么去打蝎子，然后也可以学到蝎子啊怎么去打剑魔会有弊端，是吧？人家剑魔3级以后，对吧？2级 Q 你就得小心一点，这也是你可以去学习的一个点。而且，如果你去压这个蝎子的这个塔的话，如果对方血量还是蛮不错的话，其实是可以直接把它，比如说 E 技能反顶，就是说蝎子 E 技能反顶，把人顶到塔里面，或者说大招拉进去。这就是这个技巧的话，就看情况了。说实话，确实没那么容易。而且剑魔刚刚没有红 buff 的话，还不一定能杀掉这个蝎子啊，斯卡纳。那这边优势已经建立起来了。第一件的话，不用说，他这里我终于知道他为什么第一件选择做这个大穿甲了，因为优势太大了呀，选择第一件直接做，第二件呢再去做3项就可以了。线上没压力了，这等于是。这也证明了一个点啊，剑魔这版本就是强，5级剑魔就已经开始可以统治了，统治比赛了，就只要不是太差劲的发育的话。对方应该是带着果子天赋的，所以挺能
这里有个点啊，他这种砸中人伤害其实也不高，只不过这个 CD 是真没什么 CD， 看到没有？然后这边剑魔的话，首先一个点啊，也是第一次，应该是第一次遇到蝎子上单这种打法，应该不，我感觉其实蝎子上单估计不是很强，但是有说法，我只能这么说，或许是就是开发的力度还不够，就是大家的玩法还没有开发到极致这个英雄。这里的话砸多几下，砸得准的话，哎呦，他这大招这么随便丢的，就有可能你看点，就是这个开法估计是这几天才出来的，大家对这个英雄的熟练度还没那么高，砸残血了以后就靠上来，打野过来以后他也是活不了，其实他前面有大招或者是有一些技能的话都不至于这样子，估计相对来说会好一些。但我感觉他玩的就是对面蝎子玩的熟练度不高哦，所以才会导致这样子线上炸的有点厉害。等等吧，等哪天我要是录到了这个上单蝎子的，可以给你们出一期。感觉蝎子不太能打得过那种线上那种赖线，就是那种比较线霸的那种人，他不好打。虽然说对方是带着传送吧，这个蝎子是带传送加闪现的。哦，不对，他好像没带传送。如果你玩蝎子上单，最好就是带传送，不要去带这个。不要去带这个其他技能，蝎子需要容错，上单容错其实不高。那蝎子的话，现在往下路赶，往上路赶，但来的其实有点慢了。赶过来以后，他的队友都已经打得差不多了。剑魔的话也是把自己的优势啊，完美的辐射给队友了。蝎子的大招是不是加强了？我感觉变大了很多。拿刀，很好的一波切入，跑了，他跑得还挺快。啊，有个点啊，是蝎子玩上单绝对不可能做 AP 的，因为没收益，一定是没收益的。他这个英雄上单一定是要出肉，一定是要出肉。然后还有应该还有一个点就是蝎子的那个装备，女神类不是改成基础装备了嘛？那对于蝎子来说就很舒服，因为它可以。他可以一开始就叠到后面直接做那个女神类的肉装的那件装备啊，凛冬将至，好像是那件装备叫凛冬将至吧？就那件装备的话，就对他来说是有提升的。不要去做 AP 啊，蝎子
没有 AP 加成，它除了 W 没有太多的 AP 加成。Q 技能是不吃 AP 加成的，它 Q 技能只吃比伤害和那个 AD 加成。但你能感觉到对面蝎子玩的挺开心的，但游戏肯定是打不过的，他这局这种丢的挺开心，我感觉是。这个很明显就是没玩明白这个英雄，所以这边对方的话也是对剑魔有想法，想不明白。其实他们没发现打剑魔其实打不动嘛，一套输出打完下来，然后最后杀不掉。啊，这队友在打龙，这其实是该给机会啊。打的其实还是蛮慢的，这条龙打的不会被抢吧？哦，还好。哦，剑魔这边活不下来，水鱼没好啊，有点可惜。这里的话，鞋子换一下，换成了这个水那种魔抗鞋啊，又换回去了。觉得还是不假鞋会更好一些，因为对面男刀伤害比较来劲啊。龙被抢。哦，大招，看到没有？蝎子，哎，蝎子，我觉得现在恐怖的就是这点啊，他的大招拉3个拉进塔里面也不好打，而且上单的话，他的发育其实也不会，就是就算被打爆了，其实他就是坨肉，又不 carry， 这种就是很哎，其实蛮混的哦，这个蝎子。虽然说这局是讲这个剑魔啊，我们是看这个剑魔。但是对线蝎子的话，我们也可以去分析一下人家蝎子嘛，对吧？这里找一波机会，找到对面的软辅，哎呀，被bỏ掉了。先秒掉这个露露。再上来，有猫咪在身上，挺能扛的。完了，又续上了大灭。对面的射手再秒一个3杀到手。
其实猫这个时候跟着这个剑魔就可以了。做一件永生花是吧？然后双生花吧，永生花对。这件装备能更好的有双抗，然后有移速加成。打架的时候啊，嘎嘎猛。说实话，这件装备，就当你 AP 对面 AP 伤害也不出众 ，AD 伤害也不是很足的时候，那你就做双抗装备就行了。除非说某一些功能装备很适合你，你需要去利用它去创造优势。这边又拉个剑魔，哇，4个人猛猛输出，剑魔扛不住了，坏了，这条龙没了。啊，这龙王在干嘛？这龙王看起来好像是不会玩的龙王，大招一砸，啊，被顶回去，队友隔着墙打输出，哎，这蝎子好赖啊！我天，对面卡莎经济已经刷起来了，安妮其实玩的也很不错啊，关键时刻。就是说会主动的去，就算是逆风啊，也会主动的去给大招开团。其实他那波开的很不错，不然蝎子也没有那么好的大招机会。我感觉蝎子的大招是不是变大了？就我看起来好大呀，但我玩起来蝎子的话，我感觉他那大招好难中人呐。但其实还是难中人，我觉得。像这种大招中人的话，没什么太大效果。对面又犯病，他们其实稳稳的利用这条大龙，然后去拿到这个小龙的话，就龙魂了。这局还说不定能翻的。啊，我们就从对方的这种失误上面去吸取教训。其实这把中单会玩的话，其实早赢了。这把中单是真一点不会玩。开大面过来想要推中一塔，但射手双膝都过来了，就不能这样子玩，错过了一个最佳时机啊！这龙王好像没有砸过天铺啊，就是他那个叠，就是大招叠满被动的那个大招，好像没砸到过，没砸出来过，都是那种普通的大招。这个眼是不能排的，你看蝎子直接就闪现下来开，完了哦，这边闪现拉出来了，局部1打1，这剑魔的话就很舒服，压起身没压到，蓝刀的话也是后续无力了。龙王看看能不能杀了这个卡莎，完了被反杀，这个血量没有大灭的话，想要杀这个卡莎还不好杀，那这样的话选择过来推塔吗？还是拿远古龙呢？还是选择过来拿远古龙。
大面 CD 好了。那这样的话，应该可以拿下这局游戏了。其实也可以一波，但是一波的话会没那么稳，最好是把大龙也拿了，因为这时候没有大灭，你知道吧？有大灭的话，其实是大概率是真想一波。这里的话，直接选择买水银弯刀了。我的问题，我最怕就是这样子，他其实不会玩，然后他又知道自己他有问题，但他又不改。哇靠！我最怕的就是这种人，就是我有问题，我知道我有问题，但我不改，但我会道歉。哎，我操！对面蝎子也疯了，有这个远古龙怎么可能出来打架？诶，过来，队友那边输出肯定是够的，所以自己过来这边把兵线推一推，骚扰一下对面就可以了。双龙会其实都可以一波了。蓝刀啊，果然想去偷塔。他现在唯一的疑虑就是正面有人扛得住，然后他能去推塔，你知道吧？这个老鼠的大招一个都没杀掉，这样这个血量还得回家。没事，还有1分钟的大龙，3路兵线的话，应该是可以稳稳的去拿下的。这最好还是把水银换成复活甲，那水银感觉解不了太多什么控制啊，对面控制太多了，然后反倒是有个复活甲无脑上去扛完一套，队友也敢跟伤害。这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我终于有天铺了，没关系。那直接推塔了啊！3路兵线那确实很难守的，还有大龙 buff 的。那行，那第一局的话比较有惊无险的拿下了第一局，后面还有，欢迎大家记得往下去看。